屏东农业物产馆正式开馆营运，坐落在国道三号屏东交流道旁的热带农业博览会园区内，提供南来北往的游客休憩空间，仿照日本道之驿功能，作为屏东在地农渔畜特色物产展销中心，成为屏东观光新亮点。先把物产馆作为道之驿，那先把这个来南来北往来到屏东的游客啊，甚至呢啊乡亲，能够在这边呢看到屏东最优质的农渔产品，来这边啊游玩、休假、度假以外，也来采购优质的农渔产品。三层楼建物结合周边特色水果公仔、稻田景观、地景草坡、绿带广场等元素，一年365天都开放，已成为屏北最新的观光打卡景点。以前只是有听说啦，但没有实际看过，很有特色。啊，附近的景观也都很不错，又有一些美食可以品尝。看到漂亮的彩绘稻田，还看到很漂亮的盆栽，当然很好啊。很好啊，又有树可以看，又有礼品可以，伴手礼可以带。屏县府表示，屏东是台湾粮仓，又有丰富的农渔畜产品，加上有花果天堂美名的屏北地区，物产馆未来更能结合邻近农业科技园区、高雄区农业改良场，打造屏东农业金三角，进一步让屏东农业发展升级。原视讯歌社屏东研埔采访报道。